我先生是有那个肾衰弱的，他一天晚上起来小便6次到7次，吃了这个真的看到效果，夜尿一晚上1次吧。每天早上起来在厕所吐痰又吐不出，应该是有1年的时间了，半个月没有听到那咳了。我自己好 surprise。几个月前我睡觉，我的喉咙就会卡住痰，每天晚上很辛苦一下。自从我4月4号吃了这个 Life Renew 之后，1个星期我就看到效果了。睡觉的时候我的痰就没有卡在喉咙了，早上起来那个痰咳出来的时候是很大块的，然后过了就没有了，晚上简直没有听到咳嗽的声音了。本来我睡觉都是可以啦 OK 啦，不过但是我吃了我就觉得我睡觉晚上没有起来小便了，一路到天光。我先生是有那个肾衰弱的，肾功能剩下28%了。早1年前的时候，他一天晚上起来小便6次到7次，简直是没有睡觉，睡下去1个小时起来，半个小时起来。所以近期吃了这个真的看到效果，睡觉好睡，小便夜尿一晚上1次吧。我就打算给他吃下去。我的孙他的问题就是每天早上起来在厕所 before 刷牙或者刷牙之后就咳了，吐痰又吐不出，应该是有1年的时间了。我买很多保健品，他妈妈也买，我也买，都没有见效，也是这样咳。后来我就买这个 Life Renew 给他吃15包罢了，半个月没有听到那咳了，真的，我自己好 surprise，until today 都没有咳了。他吃的时候 first 1个礼拜咳得很厉害，他说妈妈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咳得这样厉害，我说不要紧，现在你是过渡期，你咳给他痰出来了你就没有事。他很听话，他就天天吃，然后我看他咳出来的痰很大块哦，他俩，然后半喝就没有咳了，到今天都没有咳了，所以我就相信了咯。他一吃完1盒我就快点买咯，我又买多3盒咯。我很少跟人家讲我相信那个产品，只是这个给我看到效果，所以我很相信。